欢迎大家如约收看老烟斗鬼故事节目。本期节目感谢大电影《丧尸理智》的支持，《丧尸理智》将于10月28日在优酷独播，欢迎大家踊跃观看。提起丧尸呢，相信大家便不陌生，它与中国神话故事中的僵尸形象类似，但是却又有不同。中国僵尸大多数是人死后受阴气影响尸变所产生的，而丧尸由于不同电影和小说的渲染，所产生的原因也大不相同，有病毒、细菌感染、化学毒剂扩散、寄生虫寄生、核辐射变异，甚至外形生物感染等等，数之不尽。虽然它们形成的原因大不相同，但是形象却较为一致，大多都是皮肤溃烂、没有知觉、嗜血成性、容易感染。在影视作品中，基本都是丧尸病毒大规模爆发，蔓延全世界，人类在丧尸的包围中苟延残喘地生活着，一副世界末日的场景。虽然现实生活中没有爆发过这么惨烈的丧尸危机，但是关于丧尸存在的谣言也从未停止过，其中最出名的非新疆和田丧尸包围事件，以及俄罗斯赤塔丧尸吃人事件莫属了。相传在1987年3月，新疆和田曾爆发过丧尸围攻发电站事件。同年8月，一份瑞典报纸甚至发表了一篇报道，称美国间谍卫星在新疆的和田上空拍摄到由坦克和其他装甲车辆向一群丧尸扫射的照片，引发轰动。不久后，在1995年，俄罗斯赤塔也发生了恐怖的丧尸吃人事件。据传俄军当年正在试验一种可以令士兵不会感到疲倦、伤痛、连续多日不用睡觉的丧尸药，但这种药物的副作用会导致试药的生物精神崩溃或出现异常的攻击行为。而这次吃人事件正是人体试验失败的产物，网络上甚至还流出相关视频，引发网友无尽猜想和激烈的争论。究竟这个世界上是否真的存在丧尸呢？上述两个丧尸事件是真还是假呢？为此，我们就不得不先来讲一讲西非的巫毒教和还魂师。基本定理
一，丧尸大脑完全退化，没有任何的意识和思考能力，完全靠本能活动。二，丧尸的唯一目标就是啃食新鲜人肉。三，丧尸会传染，人被咬后会感染，死后会变成丧尸，前一秒的同伴，下一秒就会变为行尸走肉的敌人。四，必须将丧尸爆头才能让其死亡，伤害躯干和四肢则无效。这几乎成为日后所有丧尸电影的标配，亦是人们心目中真正丧尸的形象。之后由于生化危机、行尸走肉等影视剧的大热啊，将丧尸的形象推向了全球，在美国等地甚至形成了流行文化的主题曲之一，经久不衰。由此可见，丧尸的形象其实是脱胎于巫毒教的还魂师，由电影小说推广流行起来的。甚至丧尸的英文单词 Zombie 也是源于本土语言音译过来的。至于现实生活中是否真的可能存在丧尸这种生物呢，就不得而知了。另外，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可以关注老烟斗鬼故事公众号老烟斗，回复丧尸观看俄罗斯赤塔丧尸事件原版视频。本期结束，最后再次感谢大电影丧尸理智的支持播出，且看战五渣男主带枪女战士狠爆丧尸，快来搜索关注，一起看看在充满丧尸的世界你该怎么办。谢谢你让我们蹭你们班车啊。没事，你们干嘛去啊？我们去打真人 CS 啊。能不能带我一个，我也想玩。当然不行。小乔，嗨，李智。小乔，做我的女朋友吧，我要当着全班同学的面给你念这首诗。李智，看几个人打扮应该是打劫的吧。你到底想干什么？老实点。简直了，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啊，哥们刚才懵逼了。别跑啊，小王八蛋。哎，喝多了也别不分男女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为什么有这么多丧尸出现啊？世界传染了病毒，咱们这90%的人都被传染了，变成了丧尸。每死一个人类，就多一个丧尸，所以丧尸就越来越多。哎，你他妈！终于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能打呀？因为你自己拦脖啊！你怎么变成这样了？哥们儿，真来不了这个。See you, baby。咱们赶紧跑吧。我会保护你的，李智，我也害怕。你害怕？你个黑寡妇的，你枪枪毛病，你快去！开枪，开枪啊！没打着啊？让子弹飞一会儿。没他妈头啊你！咱们就是幸存者。我们得努力地活下去，雄起吧，少年！回家，尸变了，你是美人人啊！回家，我跟你说话，听你说话。瞄准前面，一二三。打了不打了不打了啊！小侄女不打手枪了哦，摔疼了吧？没事啊，宝贝儿，不怪我。我也没打呢，他怎么就死了？让你恶心死的呀！你看，口吐白沫。传闻唐朝有两位著名玄学家，袁天罡和李淳风，两人为李世民推算国运。没想到一卦竟推算到了唐以后中国2000多年的命运。
直到袁天罡推他的背说道，天机不可再泄，还是回去休息吧，才停止推算，以此号称推背图。